赘婿就得做这个，赘婿都得做这个。我不做，你得做，我就不做，你就得做。我说不做，我就不做。去去去去去去去！我告诉你，今天这婚我还就不结了。你们这就是欺负人，你知道吗？干嘛呢？我就没见过男的做花轿的。我好心好意帮你们家小姐，我叫我长进，你跟我来这一套。我告诉你，今儿我还就不去了。这赘婿我不当啊，谁乐去谁去。 这是什么？这是花轿，小姐的。你的？凭什么？你是赘婿，赘婿就得做这个，赘婿都得做这个。我不做，你得做，我就不做，你就得做。我说不做，我就不做。去去去去去去去！我告诉你，今天这婚我还就不结了。你们这就是欺负人，知道吗？干嘛呢？我就没见过男的做花轿的。我好心好意帮你们家小姐，我叫我长进，你跟我来这一套。我告诉你，今儿。 我还就不去了，这赘婿我不当啊！谁乐去谁去。赘婿都这样，总得有个过程吧。抬起大花轿呀，新娘泪如花呀，喜庆的唢呐吹起来，吹得那个震天响。 大绸子甩出那霞光照呀，大花轿晃一晃，晃出个金元宝呀。抬起大花轿，新娘泪如花，欢天喜地锣鼓震呀嘛震天响。抬起大花轿，新娘泪如花，红红的花轿抬起，欢欢喜喜闹东方呀。 花轿呀，新娘泪如花呀，喜庆的唢呐吹起来，吹得那个震天响。怎么是个男的？是个赘婿嘛？大花轿晃一晃，晃出个金元宝呀。